当您家中更换电视时，必须先让机上盒遥控器与电视遥控器进行学习功能，才能继续使用。操作步骤如下：首先，将两只遥控器顶端相对，距离5到10公分。接着按住机上盒遥控器的学习键3秒，当指示灯闪烁2下，开始进入学习模式。再按下机上盒遥控器要学习的按键，如电源键。此时指示灯会持续闪烁，闪烁期间按下家中电视遥控器的对应键，指示灯会再闪烁2下。接着再按下学习键即可完成设定。提醒您，电视遥控器的电源、音量大小、讯号源的选项也能透过上述步骤完成学习功能，方便您使用机上盒遥控器操作各项功能。